每天坚持跑步跑了多少年？哎呀，这年头可太多了，最少50年了。从小到现在，没试过空调，没试过那个电风扇，没跟你说吗？烟、酒、茶、牌，我都不装。PP 机一开始兴，后来兴手机，我都不买，都不要，我也不按电话，我特别简单。哎，下来吗？下来了。70岁了，说白了，能保持这个状态可太好了。我们俩一结婚就可以说，在我的带动和催促下，这才开始活动。他早上起来练瑜伽，我练软功夫，然后下午他有时候上社区里跳舞去，然后有的时间跟我跑一跑。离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